美国加州旅游胜地太浩湖21号突然遭到风暴袭击，温度骤降带来罕见的夏日雪，狂风还掀起了大浪，打翻了一艘载有10人的小船，造成6死2伤，还有2个人下落不明。 船只残破不堪，在码头东倒西歪，挤成一团。不远处还有艘小艇，整个翻了过来，在水中载浮载沉，几乎灭顶，令人触目惊心，为船上乘客捏把冷汗。美国加州旅游胜地太浩湖21号发生严重翻船事故。Perfectly sunny, no clouds, and then it was like we went into the castle, had the tour, we come out, and it's like completely overcast out of nowhere. 炎炎夏日，太浩湖周末涌入大批消暑民众，不料一场突如其来的风暴，短短几分钟就让白天成了黑夜。时速72公里的强风，更是带来2公尺高大浪，大量船只走避不及，剧烈摇晃碰撞，一艘载有10人的小船翻覆，造成多人死伤，还有2人失踪。When we got here, it was like hailing, raining a lot, and then it started snowing. Have you seen it snow in the summer before? No. 诡异风暴还导致温度暴跌，降下罕见夏日雪。警方获报赶到现场搜救，却因为天气恶劣一再中断，失踪民众恐怕凶多吉少。此外，当地媒体报道，太浩湖南部有码头被巨浪冲坏，还有多艘船只受损，污染物可能泄漏到水中，威胁生态。 太浩湖是北美最大的高山湖泊，也是驾船热门景点。船只意外时有所闻，不过夏日风暴大雪造成翻船还是头一遭，也让当地居民相当惊讶。邱凯文编译。